第39题，40题是题主。晶晶在实验室找到10个形状大小不同的固体，分别测量其质量和体积，并以质量为纵坐标，体积为横坐标，标示在方格纸上，如附图所示，是回答下列问题。第39题是我们说，由图形可知，此十个物体最少可分为几种物质。那我们晓得上课提过了，这种体积跟质量的作图，如果它是一条斜直线，就表示它的体积跟质量的比为一个定值，也就是它的密度是为一个定值。那么如果是纯物质，它的密度相同的话，就表示它是同一种纯物质。那么我们从这个图上面可以看到，我们可以画出三条线，那么就表示它有三种密度，表示它应该是三种物质。所以第39题问我们说，此十个物体最少可分为几种物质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C， 三种。